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冥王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期 CF 球的生化解说视频。这期视频冥王打算用一下死神套装，用来给大家打把生化模式。好的，这边下来的话，这个终结者也是使出了他的瓜皮走位，不过最终还是被冥王那个死神丛林匕首的话，疯狂螺旋斩直接带走之后，直接3个妖姬把冥王群殴致死。好的，这边群殴之后，冥王就直接爬到楼梯这边，不过这边有个兜儿在玩那个游骑兵 AW， 没发现冥王，被冥王轻松爆了一波局。好的，这边复活之后，冥王现在是来到了第6局，这把冥王是直接变成了终结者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冥王也是赶紧速战速决。这个幽灵刀锋队长你想干什么？这边这个人居然还想刀我，两波这2个幽灵刀锋队长都想刀冥王，不过都是无功而返，被冥王带走。这边还有个屠龙小火想走，最终也是被冥王拿下。好的，那么这边下来到最后一局冥王现在必须得赶紧多刀一点僵尸，要不这边的话等一下就没机会了。这波这终结者的话，冥王又是使出了疯狂螺旋走位，最终然后才把这个终结者带走。我靠，兄弟，这把武器刀僵尸是真的难用啊！要周旋这么久才能把僵尸刀死，真的是太难了。好，这个时候还有个大肥猪僵尸想过来冥王这边，不过冥王表示一点都不慌。咱们先上来这房顶上面这里，不过他附近又跟来了一个妖姬，这个时候还是得小心一点，毕竟我们没有防化服了，距离一定要拉得比较开。这波居然没抓到啊！我操，兄弟，这爆局爆的也真的是没谁了。好了，那么这边那个妖姬残血之后，这波冥王一不小心就把他打死了。不过这边问题不大，哇！不过感觉问题还是有点大的呀，怎么全都是这个妖姬来的？因为这个9A91死神这个枪伤害不高，这波直接一个超神速的轻击带走。再碰上这种就是比较瘦、比较难到的僵尸的话，那就很难打到残血，刀僵尸就会更困难。所以说我一般都不怎么喜欢碰到这种僵尸。好的，那么这边大家如果想要租号的小伙伴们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屏幕上方这个租号 QQ， 这个是冥王本人自动给大家发号的有兴趣租号的可以加一下这个 QQ。好的，那这期视频冥王就先录到这了，喜欢看冥王录的视频的各位观众朋友们记得点关注，拜拜。